有看到真的是他的我名字，真的是。我们今年一定要看到小魏的演出。谢谢。这个时候，台中场。哎，不是啊，你要分享约定，你的约定。我们今年一定想要看到，一定要看到。好，他今年的约定就是要看到我的演出。所以你今年是第一场看到这是第一场吗？真的哦。给他一个空气拥抱，爱心会吗？发射爱心飞镖。他在拍照，现在没有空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啦，其实我们就是准备3题给小魏而已，还是你要再加码1题，或者是你想要跟大家合照吗？合照嘛，当然好啊。要吗？好啊，好啊，好不好？合照啊。好，那后面的朋友们要准备好喽。好的，我们给现场的朋友们一个机会，可以跟小魏一起合照，但是口罩不能剥下来哦。好，经纪人也在前面哦，现场朋友们，拿出你的热情来，刷点存在感，比个耶！我们祝福小魏的接下来的不来梅之旅呢，能够一切顺利。